对于大部分人来说，20岁出头的年纪应该都是从离开校园到走进社会。我们从学生变成了上班族，从头开始学习公司和社会的规矩，开始了全新的生活。在篮球的世界当中，大概9年多以前吧，在2012年的 NBA 季后赛上，四个20岁出头的小伙子带领了一支刚完成城市搬迁没几年的新球队，闯进了 NBA 总决赛。而他们的对手是在那个时候站在联盟顶点的迈阿密。面对接近而立之年的热火三巨头，这几个年轻人奋勇抗争，在赛场上尽情挥洒着自己的天赋，不想给青春留下遗憾。但现实往往是残酷的，拼尽全力也有可能会错过的，那才是梦想。相比于亚军，冠军才是那个被更多人所铭记的。但是这四位年轻人用天赋、努力和最后的眼泪，让大家记住了他们的名字。鼎盛时期的他们被媒体称之为 NBA 进入21世纪以来的最强青年军，来自于奥克拉荷马的雷霆四少。在 Jordan 时代，因为与人 Sean Kemp 以及首套 Gary Payton 所红极一时的西雅图超音速队，在05-06赛季末被卖给了来自奥克拉荷马的商人克雷贝内特。球队的新老板在正式接管球队没多久之后，就宣布要把球队从西雅图搬迁至奥克拉荷马。虽然在整个搬家的过程当中，超音速的球迷也有举行过抗议，新老板也和西雅图市进行过谈判，如果能够在07年10月31号之前做出建设新球馆的计划，球队就会选择留下。但经过了06到08两年时间的周旋，最终来自 OKC 的老板还是把球队迁回了自己的老家。从08-09赛季开始，西雅图超音速成为了过去式，奥克拉荷马雷霆队闪亮登场。而在雷霆这支球队的菜鸟赛季，队内并没有什么联盟巨星，曾经球队的支柱 Ray Allen 也在06-07赛季结束之后被交易走。但是球队在07年的选秀大会当中用榜眼签选中了一位来自德州大学的超新星，他在 NCAA 贡献了场均 25.8 分和 11.1 篮板，并且有20场比赛都轰出了30以上的得分。他就是07年的年度最佳大学球员，来自于美国华盛顿的 Kevin Durant。 而 Ray Allen 的离开让 KD 在球场上找不到帮手，场均砍下 20.3 分并且赢得最佳新秀奖的 KD 作为联盟新人真的是心有余而力不足。最终球队用西雅图超音速这个名字在 NBA 的最后一个赛季以20胜62负的队史最差战绩和联盟告别了。08-09赛季前是超音速这个名字最后一次踏进 NBA 选秀大会的舞台，在新赛季开始之后，他们将会披上蓝色的球衣，正式更名为雷霆队。而在这一年的选秀大会上，他们用手中的4号签和24号签分别选中了来自 UCLA 的 Russell Westbrook 以及来自西班牙联赛的 Serge Ibaka。后者在被选中之后决定留在西班牙再锻炼一年再前往 NBA。 而 Westbrook 虽然是初来乍到，但是在这一届的新人当中他的表现也非常的出色，场均 15.3 分、 5.3 助攻和 4.9 篮板的数据让威少入选了年度最佳新秀阵容。而作为二年级生的 KD 在这一年则是打得更加自如，在1月份的场均得分甚至来到了 29.9 分，逼近30分，并且 KD 在新年1月湖人对阵雷霆的比赛中狂砍31分10篮板，同时还有4次助攻和4超截，完全不逊色于 Kobe 当晚的34分7篮板1助攻。 ESPN 甚至在报纸上为 KD 写下了一篇专题报道，标题为像 Kobe 一样伟大。而 KD 全年场均 25.5 分的表现以及 Westbrook 的新人力量依旧无法将雷霆带进季后赛，23胜59负排名西部第13的成绩，距离季后赛这个目标仍旧有一大段路要走。但是命运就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事情，应该没有任何人能够想到，08-09赛季只有23个胜场的雷霆队，到了09-10赛季就可以拿下49个胜场，他们以接近50胜的优异战绩闯进了季后赛。而这一切除了 KD 和威少以及从西班牙回归的伊巴卡之外，跟另外一个男人也有着密不可分的关系，他就是雷霆在2009年的 NBA 选秀当中在首轮第三顺位用探花签所选中的男人，来自亚利桑那州大学的 James Harden。Harden 的到来对于雷霆的崛起有着十分显著的作用，他作为球队的板凳席上的重要进攻点，在场均 22.9 分钟的登场时间内可以贡献 9.9 分、 3.2 篮板和 1.8 助攻，同时还有 37.5% 的三分命中率。而伊巴卡的正式加盟为雷霆起到了保驾护航的作用，作为一名新人他有场均 5.4 篮板和 1.3 火锅的数据，成为了队内贡献助攻最多的球员。而 Kevin Durant 和 Russell Westbrook 的天赋也在这个赛季开始逐渐向外迸发，威少场均接近两双的数据让他开始向联盟顶尖控卫的位置发起挑战。而他最主要的火力输送点 KD 在这一年连续29场比赛的得分超过25分，并且在赛季结束之后以场均 30.1 分的成绩超越了 Rick Barry， 以21岁零197天的年纪成为了 NBA 历史上最年轻的得分王。
而以新名字首次闯入季后赛的雷霆队运气并不是太好，他们西部第八的名次在分组上只能和排在第一名的湖人对抗。4-2的被淘汰和首轮出局让这些小伙子们见识到了 NBA 的季后赛和常规赛是有很大区别的。但是这一次的挑战失败对于他们来说仅仅只是一个开始。KD 在成为得分王的同时还在 MVP 的排行榜中获得第二，仅次于詹姆斯。Harden 也作为球队的第六人入选了年度最佳新秀二阵。Westbrook 的迅速成长让他成为了各大榜单当中优秀控卫前五的常客。Ibaka 更是在对阵湖人的比赛中成为了季后赛可以单场送出7次火锅的最年轻的球员。雷霆队的这四个年轻人花了一整个赛季的时间去了解彼此以及培养默契，打进季后赛仅仅只是他们的一个开始，从这一年往后才是雷霆四少真正开始冲击联盟的时候。2010-11 赛季 KD 和雷霆达成了续约，他们签订了一份5年8500万美金的合约。而在这之后 KD 延续着自己的出色表现，场均 27.7 分的数据让他连续两个赛季蝉联了联盟得分王的称号，同时成为了全明星首发。Westbrook 在对阵6马的比赛中轰出了43分、8篮板、8助攻和3超截的数据，打破了个人职业生涯的得分新高。并且从这一个赛季开始，威少进入了自己大三元之王的初期阶段，在1月中旬的两场比赛砍下30+10+10的数据，并且在这一年首次入选全明星正赛。Harden 的场均登场时间提升到了 26.7 分钟，数据也上升至场均 12.2 分、3.1 篮板和 2.1 助攻，以第六人的身份持续不断地帮助球队在比赛中保持侵略性。Ibaka 和 Kendrick Perkins 成为了雷霆的内线双塔。四个人肉眼可见的进步让雷霆队在赛季结束之后以55胜的优秀战绩排在西部第四。在季后赛首轮4-1击败金块之后，在次轮和完成了黑八奇迹的灰熊相遇，双方鏖战了7场比赛才分出胜负。而雷霆这一支青年军笑到了最后挺进了西部决赛，尤其是 Westbrook 在 G4 砍下了40分、5篮板、5助攻，帮助球队在经历了三个延长赛之后将比分扳平到2-2，让雷霆有了反败为胜的机会。而在西部决赛上，他们的对手是将去年的冠军湖人以4-0击溃的达拉斯独行侠。年轻的雷霆四少面对经验老道的 Nowitzki 和 Jason Kidd， 被对手4-1轻取，无缘联盟总决赛。而这四个年轻人真正在一起打球的时间仅仅只有两个赛季，他们从季后赛一轮游一下子蹿升到了西部决赛，并且他们这两年所输给的对手湖人和独行侠最后都成了那一年的总冠军，这也让外界开始越来越重视雷霆四少的存在。他们对于联盟的冲击还远远没有结束。时间来到2011-12赛季，因为缩水的原因，这一年的常规赛只有66场，而作为上一年的西部亚军，雷霆以47-19排名西部第二的成绩挺进季后赛。 KD 用场均28分三度蝉联得分王， Westbrook 在12年1月份和雷霆签订了一份5年8000万美金的续约合同，在赛季末入选了 NBA 年度二阵。而 Harden 可以说是在这几个赛季当中全联盟进步最快的球员之一，场均得分再一次提升来到了 16.8 分、 3.7 助攻，49.1% 的投篮命中率以及 39% 的三分命中率。同时在 Harden 登场的62场常规赛当中，有58场比赛都拿下了双10以上的数据，在球场上有令人赞不绝口的表现，这也帮助大胡子拿下了 NBA 年度最佳第六人的奖项。伊巴卡除了参加全明星周末的扣篮大赛，在2012年2月29号对阵金块的比赛中，他砍下14分、15篮板以及11次火锅，收获个人首个大三元数据，在赛季末以场均 3.4 次助攻成为了联盟火锅王。而到了这一年的季后赛上，在强敌环绕的西部当中，雷霆先是在首轮用4-0的比分横扫了独行侠，报了去年的吸血之仇。在次轮面对科比的湖人，又用4-1的比分干净利落的结束比赛。最后面对 GDP 三人组，同时也是西部第一的马刺，用4-2的比分突出重围，与迈阿密热火相遇总决赛。自此，出生于1988年9月29号的 Kevin Durant， 1988年11月12号的 Russell Westbrook， 1989年8月26号的 James Harden， 1989年9月18号的 Serge Ibaka。这四个人在只有22.5岁的平均年纪，有异于常人的天赋，带领球队闯进了联盟总决赛。面对接近而立之年，并且是职业生涯巅峰期的热火三巨头，这四位年轻人拼到了最后。在大部分人都看好热火的情况下，雷霆只在第一场拿下了胜利，随后的四场比赛便进入了迈阿密时间。即使在决定生死的 G4， Westbrook 暴走砍下了43分，仍然没能赢下比赛，但是他们已经将自己的所有毫无保留地展现了出来。纵使结局是失败，但我相信在当下他们也一定没有遗憾了。而在本赛季结束之后，赛季最佳第六人的 Harden 被迫交易到了火箭，虽然 Ibaka 仍然留在阵容中，但是 KD 和 Westbrook 的光芒实在是太过于耀眼，以至于人们将后四少时代的雷霆直接称呼为双子星时代。
可是这一切都在四年后，16年季后赛的西决，北京正勇士达成逆转胜之后发生了骤变。KD 开始了打不赢就加入的潮流，在16-17赛季与勇士签约了一份2年的合约，正式组成了地表最强的宇宙战舰。而伊巴卡也被雷霆当作交易筹码前往了奥兰多，用3年的时间的磨合就闯进总决赛的雷霆四少，最终只有威少还坚守在雷霆。一直到19-20赛季他离开了重建的 OKC， 和 Harden 在火箭再度相遇。而 Westbrook 的离开也让当年在2010年前后加入雷霆的众多粉丝感慨道，这一次青春是真的结束了。而在现如今的 NBA， 当年的雷霆四少在不同时期也在不同的球队相遇，占据了联盟的半壁江山，也足以见得那个时候的雷霆队究竟有多少的天赋和潜力。截止到2020-21赛季，雷霆四少一共获得74周最佳、33次月最佳、9次得分王、3次助攻王、2次火锅王，入选14次最佳一阵、8次最佳二阵、3次最佳防守一阵、3次常规赛 MVP、2次 Final MVP、3次总冠军，以及入选了29次 NBA 全明星。虽然他们当中有人的关系曾一度降到冰点，有人在这之后离开了效力多年的球队，但雷霆四少那段时间的短暂和美好永远都是粉丝心中无法磨灭的回忆。大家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你们对于 KD、 Westbrook、 Harden 和 Ibaka 有什么评价，以及对于他们在雷霆时期的表现有没有什么特殊的回忆呢？都请和大家一起分享吧。喜欢本期影片的话，请别忘记订阅、按赞和分享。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见。